十八大的胜利召开，给我省各地干群注入了强大的精神动力。连日来，从十八大代表到基层一线干群，人们以多种方式宣传学习贯彻十八大精神。从北京回到海门，十八大代表海门市海盛生猪专业合作社党支部书记唐慧娟就马不停蹄地走访周边群众，到各地宣讲十八大精神。 这天趁着晚上有空，唐慧娟赶到了合作社新建的现代化猪舍，参加每月一次的技术交流会。社员们早早地等候在那里，除了养殖技术外，大家最想知道的还是唐慧娟从北京带回来的关于党中央对农业发展的相关信息。十八大报告中，就是对加大农业现代化的支持力度，就是特别重视。 然后呢，我想就是说，因为现在养猪啊，没有现代的农业设施，猪也养不好，所以呢，加大对这个惠农的政策力度，你们尽管养，把猪养好了，国家会有政策给你们的。面对社员们的提问，唐慧娟一一解答。她告诉大家，十八大报告提出解决好农业农村农民问题是全党工作重中之重，要加大强农惠农赋农政策力度。 让广大农民平等参与现代化进程，共同分享现代化成果，这也给所有农民吃了一颗定心丸。全省各条基层战线的干群也以多种方式学习贯彻十八大精神。在南京河西建设指挥部组织青奥会重点项目建设的施工单位党员干部和一线建筑工人加班加点，表示要以十八大精神为指引，保质保量完成工程建设任务。在盐城东台，群众文化合作社唱响中国土声音。 用自编自演的草根文艺节目宣传十八大精神，讴歌幸福生活。嘹亮的鱼号子唱出了沿海大开发的壮志豪情，节奏明快的快板说唱道出了新农村建设的喜人变化，活泼欢快的镰刀舞跳出了农家人丰收的喜悦。